哥华秋天的枫叶特别靓，但是当落叶之后，冬天大部分的时间都会落雨。在这么阴暗的天色底下，人的情绪有时会低落一点。再加上疫情的关系，成日戴住口罩，亦都冇乜机会出去有啲嘅宴会，所以好多人都会觉得使乜扮靓，使乜化妆啊？但系我 Angela 就好唔同啦，我依然保持一个好积极咁去护肤同埋扮靓嘅心态嘅。如果能够保持最佳嘅状态，可以俾到自己好大嘅自信心噶。喺冬天用嘅护肤品一定要有保湿嘅作用同埋收紧。第一个就是 Winter Glow Kit， 里面有支 Bionic Oxygen Recovery， 而每个礼拜可能有一两日要做一个嘅深层清洁，希望个皮肤可以更加干净啦，去吸收多啲嘅护肤品嘅。做完清洁之后咧，当然就系要搽一啲嘅精华素啦。第二个套装就是 Triple Firming Neck Cream Kit， 一支就是 Intensive Eye Therapy， 好啱减眼袋用噶噃。而另外一支喺面上面用嘅就系 Tri Therapy Lifting Serum。搽咗精华素之后咧，我哋就可以搽一啲嘅 cream 啦。而另外咧有一支 cream 就系 Moisture Infusion Hydration Cream， 可以有保湿同埋锁水嘅作用噶。除咗眼同埋面之外咧，我都好着重喺颈部嘅护理噶噃。搽完 neck cream 之后，整个护理嘅过程就已经做完噶啦，系咪好简单呢？其实护肤好简单嘅啫，最紧要就系拣啱适合嘅产品。每日朝头早同夜晚只需要几分钟嘅时间就够噶啦。而我会推荐俾大家咧，就系 New Strata 有两个嘅套装系咧都好啱呢个冬季用噶噃。呢两个嘅套装都系物超所值啊，只系俾紧一支 cream 嘅价钱，但系有其他嘅 product 跟埋一齐。嚟紧20号到26号 ，Shoppers Drug Mart 仲会举行 Black Friday Special， 买呢两个套装仲会有额外嘅30% off 添。无论系上网或者亲临去到 Shoppers Drug Mart 都可以有呢个优惠噶。